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舌头较侪过牛毛。舌头本地是在讲残忍的工课，毋过这个意思是在讲一般的工课也是代志。规句话的意思是在讲工课也是代志比牛毛较侪，嘛就是讲工课也是代志伤侪。嘛有人用来形容生活足无用的，也是消遣人的喊顾用词。可比讲过年若到，足侪餐厅拢有提供年菜的服务，毋但普通的工课爱做，佮加年菜的代志嘛爱做。餐厅的新人就会讲，过年前舌头正经是较侪过牛毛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